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言谈股市。OK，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美国昨天的那个就业的报告出炉，可是为什么股票会大跌呢？我们看一下这个昨天美国的这个失业率，其实市场普遍认为是他们是 deliver 在一个4.5%在这里。4.5%，可是他们做到4.2%，所以是比预期的还好。可是为什么这个失业率比预期好，股票还会跌呢？我们看一下另外一个原因，就是这个 non-farm payroll，这个基本上是告诉你有多少个新的人被请。市场预期是550,000个人，可是11月份只是一个210,000个人，所以是少过一半。所以这就把这个美国的这个 S&P 500的 index 啊，掉了一个接近1%。然后呢，个股的话，有一些股就掉的比较多，好像科技股这些都有一些就掉的比较多，还 Microsoft 掉1.9%，Apple 跌接近1%，特斯拉6.45%，然后这些掉比较少，就是 Alphabet。Meta 掉1.15%，然后 Nvidia 掉4.38%，然后银行股也是掉1.87%，巴菲特股的股就掉比较少0.52%，所以你看得出那些估值比较高的股，好像特斯拉跟这个 Nvidia PE 在100，他们会比较波动，会掉比较多，因为他们现在的估值也是比较高。然后昨天还发生什么事情？就是看在这个中国的这个公司滴滴 Global，它是在美国挂牌的一个 ADR，就暴跌了一个22.44%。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中国政府要叫他们要 delist，就是不给他们在这个美国上市。主要是因为这个关于这些 data，就是因为它是属于科技的公司嘛，它有很多的资料，是很对中国政府来说可能就是比较敏感的，所以他们就叫他要从这个美国股票交易所下市，所以就造成很多的投资者就把他的股票先卖了先，因为他目前在香港还没有上市，所以他可能就是要先上了市，才能够让这边的投资者可以换到一些香港上市的票，不然的话他就要帮跟他的投资者买回这些的股票在 ADR，所以目前有这方面的不确定性，所以也导致这个阿里巴巴在昨天也是下跌，因为它也是属于 ADR 嘛。还有就是JD.com 也是下跌了一个7.81%，阿里巴巴下跌了8.62%，所以这些中概股在美国上市的中概股呢，目前就是有这方面的这个风险，也不知道中国政府会不会叫他们下市，还是会不会因为美国也是要检啊，要看他们的账，要看他们的这个财务报表，这些是不是有没有这个报假账的这些成分啊？所以美国开始对他们很严，然后中国政府又对于他们的这些资料又很敏感，就是特别这些科技公司，所以就变成了它的股票下滑。所以接下来会怎样呢？就是还有不确定性。然后我相信这个香港今天这个开市的话，阿里巴巴也会承受这个下跌的这个压力。OK，然后呢？就所以整个股市现在就是这个 VIX 就是恐慌指数也在最高，还没有到这个月的不是最高点就是还是属于蛮高，在高位。上次最高去到34，那时候那个疫情一来的时候，现在在28，然后这个月来讲是差不多是在最高位。自从那个新的变种出来过后，就已经谈到28.5，所以可以讲现在是很波动的一个市场。所以，
如果以长期投资者的话，你可能就是可以在这个时候找到便宜货。然后，如果你是短期的话，就尽量不要在这个时候进场，因为就是很多不确定性。然后也是可以，如果你要更安全的话，可能就是可以等到那个WHO 告诉我们这个疫苗，这对这个新的变种、南非变种有没有效，然后再看。在做决定，因为现在就是有这些不确定性，再加上美联储可能在这个时候升息，可能不是在这个时候升息，就在这时候收紧，对市场也是一个会很大的一个变化，因为就市场就比较少钱了嘛，就好像我之前跟你讲过，他已经开始收紧，然后就会造成这个比较高估值的公司就会跌得比较厉害，比较低估值也会跌啦，就是因为这个市场 market risk 嘛，market risk 一来，不管好公司不好公司，全部都会一起跌的，所以就对长期投资者来讲，可能这就是一个机会啦，就可能在这种动乱的时候，找一些比较好的公司，然后前景比较好的公司来投资。OK，好，我今天小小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欢迎你来订阅跟点赞，谢谢。